我已经想好了，既然是以前的厉微微决定嫁给你，我相信她的选择。我们试着重新开始吧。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别因为是我爸爸的病，勉强和我在一起。我。我已经想好了，既然是以前的厉微微决定嫁给你，我相信她的选择。我们试着重新开始吧。我一定会让你幸福的。